大家好，轩豪，今天去龙我们的神魔三国。那在今天我们神魔三国有一个四号到八号，我们有一个它有一个有趣的联名活动，就是跟我们那个电影版那个新解释三国志的电影去做联名。那这个电影好像是小栗旬演的曹操吧？那它比较有趣的是，它的貂蝉好像是那个渡边直美演的，那个之前看新闻好像看到，哇，那个真的是太有趣了。然后他找的那个吕布啊，还有那些他的演员，都跟那个一般传统的三国志的演员不太一样。有兴趣的玩家可以去看一下，我真的还没看。大家好，轩豪，今天继续玩我们的神魔三国。那在今天我们12月4号到8号，我们神魔三国有一个有趣的联名活动，就是跟我们的电影然后新解释三国志去做联动，然后有个寻找魔曹操的活动。那曹操这个电影的曹操是这个小栗旬演的。那比较特别的哦，那个时候新闻打蛮大的是他的貂蝉是渡边直美去扮演，那他扮演貂蝉真的是颠覆以往三国志的那个案例。以前一般三国志的貂蝉毕竟是穿那个嘛四大美人，正常应该是不太会找比较有趣的演员来演。那还有他的吕布那个找的那个角色好像还有西班牙血统的，还蛮有趣的一个电影的、啊、之前看新闻有看到，有兴趣的玩家可以去看一下。那刚好这次有跟神魔三国去做联名，那一样也可以找那个魔曹操的印记，那一样这些活动都是打魔曹操。那最主要的他竟然还有送电影票，他的印记竟然可以兑换那个电影的电影票，然后还有一些那个联名的头像框这样子，还不错。这个游戏竟然还可以跟那个三国的题材的电影去做联动，代表这个游戏还神魔三国还蛮有趣的，发展性还蛮不错哦。这个就是那个神魔三国跟那个去做联动，然后小栗旬演的曹操，那魔曹操是之后准备要开放的哦，帅，真的是帅，我是期待魔国家了。OK， 那今天我们最主要的任务就是在上一次我们把神诸葛冲到十星之后，哦，打起来真的是强多了，因为神诸葛毕竟他那个205级跟255级嘛，那个能力真是差太多，因为他要移速嘛，移速之后他要加攻加暴击，然后还要上那个八卦图，所以他的手速一定是最快的。那205级的时候，他的那个速度真是慢的跟乌龟一样啊，全十星。那今天我们的任务第一个就是把我们的那个我材料都准备好了，那蜀国诸葛这次我们来冲到11星，那等于蜀关羽跟蜀诸葛就今天大概就11星了。那魔关羽的话一样还没到，现在都还没抽到，所以材料只有一只，然后再让我再撑一下吧，那个云台牌要70个，等到现在目前43个啦，再慢慢玩，再玩一个礼拜吧，大概就有了。那等一下来试试看我们的11星的蜀国诸葛上去之后，然后看看他的强度，然后我们去打个一样打跨服打国战跟打那个试炼塔上次卡在90几层，其实看能不能破100层这样子。然后目前战力250万，目前我们这一服119服战力我们第一名才500万吧，我们第一名才500，大概496了。那我的排名是大概25名，我是250万吧，25名 V3 算是很微氪的那个，大概只有氪，最主要就是氪我们的那个刀匠，这个有一个那个1000的时候可以抽奖，应该大家一般微氪大概都是氪这个。OK， 大概是这样啦，介绍一下玩法其实都差不多了。那个玩到现在其实玩法差不多啊，对，说到这个等一下再介绍一下神龙好了。我今天的神龙我们那个上一次有孵化了我们一个那个橙色的那个原始，就是那个龙蛋，这个史诗原始。那史诗原始目前还在哦，第二颗还在等呢、啊。那我的那个，这是我第一颗。哎、欸，这个甘霖，哎呀，这个听着名字就是哦，你听到甘霖后面接什么就不用我讲了。那他的能力是为己方生命最低的三个单位，然后回复跟神龙同等级的生命值，然后再加目标的4%的生命值血量，然后提升目标5%的抗爆跟免伤。那如果我那个使用的对象生命值低于30%的话，治愈效果会提升为原来的 1.5%。简单说就是一个 SUP 啦，一个 SUP 的那个角色还不错。反正那个龙蛋也只有3个嘛，能生出来那些就不错了。
然后他目前是一星嘛，甘霖龙珠，看这个名字真的是，然后有一到五星这样，然后目前在第二颗加紧赶工中，等一下看看要不是不是要用那个加速把它加速好了，那个第二颗等一下来铲看看 ，OK， 目前我们现在重点，然后来，啊，存影存超久了，那个鲁肃你也该被牺牲了。好，255升到280，就是我们的十一星。走，哎呀，十一星，攻击、生命这些都加蛮多的，然后存了4000多万，目前大概都会，哇，好伤钱。十星升十一星，真的差不多要准备4000-5000万去弄。然后兵法我还没配，那个旗子的部分也还没有好的。等那个这次国战会出那个红色旗子，到时候再拿给他。哇，升十一星，战力差不多加10万，差不多260万。OK， 260万，那再来去找我们神龙。我看看啊，一天二十二小时，如果加速，这个是24万嘛？这样多快？这样是多快？龙蛋，这是多少？240万，24万，100。哦，好，那就吃掉了。这元宝平常还有在存。来看我们第二颗有，哎呦，甘霖啊，是什么？甘霖龙珠极品，这不是有了吗？哇操，第二颗还是一样的。哎，难道我的龙？难道我的那个啊？史诗第三颗，我该不会三颗都是甘霖系列的吧？一星哦，神龙要升级啊！龙之精华，哎呦，原来要有龙之精华，不早说，等一下哦，咱们去找一下。我记得我好像在哪里边有看到龙之精华啊，这个啦。要龙之精华不早说，来哦，等一下哦，龙之精华，哇，升一啊，升十星，这个要等级死了嘛，然后要升一阶才开这个神龙精魄跟龙之精华。好，神龙精魄，你要我就买给你。这什么？哇，十个就是4800，哇，你阿妈嘞，这么贵哦！45神龙精华，哇塞，好贵哦！神龙精华没有其他地方可以买，我的天哪！哇塞，开那个要花我4800的那个元宝，我的天哪！哇，真是贵翻了啊！这个要留着给那个神诸葛换那个用啊。好啦，等一下我看一下，看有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得到。来源哇，真的就有，好啦，买啦，不买也没办法，神龙要开还是得开。来，神龙冲到一阶，走，然后开一阶。哇，开一阶没用，我还是抽到甘霖龙珠，真的是甘霖哇，甘霖龙珠剩下二星，我的天哪，两天了，好啦。有元宝就是挥霍，我们有钱就是要挥霍，来喽！哎呀，有，总算是那个苍波龙珠，来，总算不是甘霖龙珠，真是吓死我！那极品原石，收看，然后苍波龙珠来看看喽。苍波龙珠对随机三个敌方造成神龙180下的法术伤害10%减速，两回合减速再附加冰冻哦，控制流的。这应该是给控制流的比较好。OK 了，哦，帅哦，升天祥瑞蓝龙，哇，我变蓝龙了耶。他镶嵌，他还，他这个龙还有那个吗？他这个龙还有那个蓝龙跟什么龙差别？我记得之前不是绿色龙吗？怎么现在变蓝色龙了？好了，还蛮帅的。OK，
目前在第260万，然后咱们来抽一下，抽完之后把一切都准备好。率三军，岂能不知天地变数？这是没用。好，我们把该准备都准备好，等一下等就准备去打了。啊，就这个、啊，这个就是那个庆典的，然后这个就是他会送那个你的那个蜀国那个赵云的 skin， 那但是蜀国赵云到后期就比较少人在用，所以就比较那个。好，我准备好了，看看还什么没弄的啊，抽一抽。魔关羽，哎呀，高胜我最爱你了，但是你在这个游戏实在是不强。来联盟。联盟，我们260万随便打应该也打得赢，来看看。哎呀，这根本是欺负人家嘛。哎呦，11星的关羽砍下去那个。哎呀 ,205 级当头应该是被秒，被秒的分。他也是那个蜀国关羽当11星。欸，他有神赵云，他刚刚哎呦，刚刚那个苍波有没有？那个神龙的苍波，哇，这是强！等我魔关羽也280的时候，真的是削铁如泥。神赵云那时候在考虑要不要上11星好了，原本是想要上让庞统上，结果看那个看人家高星的神赵云当头，还是真的蛮强的。哎呦，吕布哦，这样能上吕布，不上魔关羽上吕布、哦，那他这个脚，哎呦，哇，关羽十一星真的好强哦，魔关羽，魔关羽如果十一星的话，小乔这种255级大概就死掉了。哎，这是他的那个 skin 吗？啊，也算是轻松。只要有等差在齁，这种装备不行的大概就是不行。然后神龙如果要开启的话就强。哎呀，真是猛。真是猛虎硬爬山。好，其他该升都升了嘛。好了 ,260 万，咱们去会会我们的高端场。那先来找国战好了。国战目前我们打到进度，哎呦，都被推坏了。那个原本我们那个 J 服是最强的，就被三服连在一起打，打到现在几乎没怎么还手的余地了。好，咱们去安定。安定来咯。哇，对方神龙开三个格子，哎、欸，他也是甘霖哎、欸，甘霖系列的。哇，310这个就不用讲，这应该是打不赢，310太残忍了。魔关羽啊，他的关羽还12星呢，应该是打不赢。哎、欸，按掉移好。哎、欸，不能攻击联盟城池。哎、欸，已经联盟了吗？啊，靠腰，看，才打这一场他就那个就升到10星，的话等于我们只能打那个打绿国了。哇，浪费我一个千一令，真的是。来哇，这个大神龙怎么都开到三阶去了？啊，310等都打不赢，这种等差太多了，都实在是不行。好啦，用撸的把它撸过去。哎、欸，有商店的。然后来打你的大本营。啊，三阶，大家怎么都有甘霖的那个？哇，都是12星。12星的关羽跟魔关羽好强，没关系，慢慢推我们还是有办法。哎、欸，这样就过来了，那一样继续推。哎、欸，哇，一路畅通啊，直冲小沛。哎呦，这家伙就没搞头了。等差就那个，他神龙都没出来，就代表他还没120等。然后这个龙珠他用了，他也会那个倒数时间。他跟我差不多，都是255级，配一只那个11星。
真的，所以以后的元宝尽量不要拿来抽奖，就是拿来弄那个神龙啊，还有一些那个兵法，然后还有宝物啦、啊，大概就是这三个是最重要的。尤其是宝物啊，宝物慢慢洗，其实还能洗到不错的那个。好，打赢。所以这个，就这个拿完全新之后，你就可以拿到那个红色旗子。再进攻两次成功，打江夏。哎呦，差不多，280，现在打得赢吗？有。好。哇，我一路杀去哪里了？我从那边一路杀过来的。哎呦，猛，果然是猛如虎。许昌，那我们来买一个那个攻击力好了。来，打不打下来？哇，三阶的应该都打不到。哎呦，255级，然后他只有那个魔关羽是12星。啊，打不赢，可恶。哇，不够了。哇，反正想到拿个红旗子的说，逐鹿战旗，那个下一次吧，还差一次攻击成功。零下，国战其实还是要那个每天打，因为国战的那个奖励其实是不错的，然后收益也可以拿。OK， 大概是这样，那国战就没了。再来啊，这个至尊，目前那个到白金二，然后。蓝条降低为哦，冲将缓冲。好，那我们来那个，他匹这个匹配他就哇，找一个属关羽317的。哇，哎呦，但大家都是神诸葛，神诸葛真的好难存，神诸葛的材料真的不好存。他抽到的几率我觉得比魔关羽还低。魔关羽我抽到3次，但是神诸葛就抽到1次。来哦 ，PK 哦。哇，打人都不痛的，我的天哪、啊！他是月音啊，他是那个传统阵容，他是配月音的加攻击力，他完全是靠那个属诸葛在撑那个属关羽在撑攻击力。先把月音干掉再说。他神龙只开1阶，差不多啊，镜像开局。前头神赵云跟诸葛当头，那中间他是310等的关羽，然后我是280的，然后后面是月音配那个，所以他有三只 sup 了，他完全就是靠属关羽在撑。哇，我打不赢他哎、欸，12星的属国关羽真的太强了。哎呦，他也是那个、哦，哇，咬不住了，我的那个魔关羽要死了。啊，打不赢他，摊伤加那个3只 sup 真的是太痛了。哇，打不赢！哎呦，这倒是个不错的想法。3个 sup 其实蛮强，只要你的攻击手够力的话，简单说就是打不死的小强。啊，打不赢，那走去打试炼塔。上次打到96层就打不下去了嘛，接下来冲试试看，我们属诸葛。诶、欸、98走，哎呀，轻松99，哎呦 OK 哦，100层，这次应该可以破100层是吧。好 OK 了，破100层了，看看这次能直冲哪里。260万战力的话，诶、欸、还算都算蛮轻松的，105层。我们这部戏第一名的是500万战力嘛，496万，260万大概是在一半的。诶、欸、有这么轻松哦？看看，292。哎呦，还封印哦。有啦，我们关羽跟关羽的攻击力还是够，靠他们两只还是那个。哎、欸，不错嘛，生蜀国诸葛有这么强？
一个是当头，他撑可以撑比较久，然后一个是会补血，会加米。哇，不错不错，直冲120层。之前连大概97层都打不太下去啊，打B。好啦，只败在120层，所以还算不错。这个拿一拿，到时候我再自行强化一下。这些东西大概都以后大概都要留，欸，筛选星级哦。OK， 那个普通塔的部分就让它自己跑。OK， 其他目前下一次11星的家伙应该是那个啦，应该是魔关羽了。等他那个我的那个什么云胎牌凑到70的时候，没凑到的话，看看是不是神造云要撑到那个。老实讲，我们的第一名的牌前几啊，第一名除外了。从第二名开始，神造云大概都还是会，而且大家都冲到12星去。所以其实，在台服好像到后期，神庞统用的几率还是不高。神庞统，你看大家还是用习惯用神造云，那个他的反击伤害真的太高了。然后他是把那个魔关羽下场。然后关羽就冲到12星啊，关羽12星好强，但是12星要10星的材料，这个还要再存。台服好像大家都还是习惯神造云会冲到11星，还是会冲到11星。哦，这个就是典型的把那个双关双珠，然后把那个神造云换成神庞统，其他都还是习惯用神造云。神造云其实也是不错了，神造云材料一定是够了，神造云。九星再加那个这个的话，其实应该是够的。要不然下次来升神造云哦。其实神造云还蛮强的，只是到那个陆服是说340/40级之后满等的话，神造云的单体伤害太差，要神庞比较强。OK， 大概是这样啦。今天冲了我们的蜀诸葛，那其他岐山之战。建议还是要那个啦，把那个宝就是宝物给弄好。宝物其实，宝物真的差很多。像怒翼有的话，它会攻击暴击的时候，它额外再增加目标上生命上限的8%，而且是无视防御的伤害，但是它不会超过攻击的1.2倍。这个尽量能拿还是要拿。然后棋子的话啊，这个留着等那个红棋子到时候拿到的时候吧。哦，看看还能不能，哇，还要2小时，哇，啊，不能买了，要不然能买的话再打一场看看，看能不能拿到红棋子。红棋子真的是蛮重要的，棋子的部分，它只要那个所有游戏都会在发动的效果，然后统御的话就是物理攻击跟减免，智谋的话就是给法师用的法术攻击跟减免。那如果你国战属性大于对方的时候，伤害会增加，受伤会减少这样子，所以人。PK 的时候也要比棋子的伤害了，所以他们这些关羽极限关羽的话，基本上就是把最强的给他们这样。然后苍狼，如果要这样的话，干脆我们也把那个红旗。所以反倒大家还喜欢那个。大家比起魔关羽还是喜欢用关羽，应该是关羽比较好养，魔关羽真的是比较难抽。OK， 大概是这样啦，那剩下的再自己玩玩好了。目前战力260万，然后下一次咱们凑齐材料的话就魔关羽升级，凑不起的话就神造云升级好了。慢慢的把角色都冲到11星，然后之后再慢慢打看能不能冲到，我看能不能冲到前20名好了。之前都没办法冲到前20。哎呦 ，PVP 单体伤害超过那个600万。哎呦，冲！哇，冲上去！我好像没有冲。啊，对了，我想起来了。既然是这样，我们来冲那个战神殿好了。之前打战神殿都打赢。
我找一个我比较容易会赢的啊，两百八，两百八，三百一，怎么大家的关羽都这么高等？哎，有过难打，猪八戒，啊，就你啦，霸气小俊野，听你的名字就是要打你。十一回合，然后试试看哦。我这次是蜀国诸葛加十一星。哎呦，有神龙，有神龙！奇怪，我自己打的时候都……我靠！哇，我被晕眩。我自己打的时候都可以打到那个上牌，就是上那个战神榜。怎么每次录的时候都打不赢？很奇怪。第三回合。哦呦哦呦，有闪避！蜀国诸葛强就强在他有闪避。哎呦哎呦哎呦，有点叼不住哦，有点叼不住哦，叼不住哦！啊，有补血！哇，一次补45万，真爽！哇，第六回合，攻击还是不太够，难怪他们要练那个关羽当那个。当极限攻击，撑不撑下来是一回事，然后打不打得死人又是另外一回事。剩四个回合，四个回合看杀不杀死，剩三个回合哦。好，剩两回合，两回合单杀。还有半条。剩两个回合，冰冻啊，就是那个龙的那一招，喊，哎、欸，怎么还不死？你还不死？高级还魂，哇操，还三次啊，死你了！哎呀，铁血战士，有，还是很 OK 的。哎呀，不错不错，鬼豹人软，苏县周公瑾，阳明山全木城，天东卢小小。哇塞，大家的那个名字都这么有创意 ，OK， 还是能冲到战神殿？哎、欸，那能不能打了？哇靠，神位还会消失哦，161级啊，这打不赢啊，这看就知道打不赢。好，算了，算你们狠，我先打到那个铁血战士就好了，154的，啊，都11星，算了，太难打了。OK， 大概是这样啦，还是在我们战神殿还是有一席之位 ，OK。那今天频道这边结束，喜欢的话再欢迎支持一下，我是轩劳，感谢收看，下次有缘再见。